大家说这个灶有点太低了，说做饭的时候弯腰。但是大家够高，你站起来看一下是。个子高就弯腰，我个子不高就不用弯腰。站起来，可以吗？铲子放到手里刚刚好，是不是？对，刚刚好，没问题。妈妈还说这么高，我想炖过大一点的东西，抬下来有点费劲，就喜欢矮这么矮。这个不会炖太沉的东西的，炖太沉的东西在外面炖，刚刚好。会倒吗？80公分差不多。会倒吗？倒不会倒。比如说不是太重，就是这样子的，是特别重。倒是不会倒的，但是可能会费劲，因为你这个只适合放这种锅，那种平底锅不适合。不会倒就行了。对，平底锅放不进去，平底锅放这边可以。如果说平底锅大了，我是160哦，160。不能站这个位置，你就是坐这边。其实应该是这样做的，我当时想的是省空间，我说这样做吧。其实梁博说你要这样做，还是要这样做，这样做。一个人烧火，这边一个人炒菜，两个锅都可以看。现在呢有一个什么问题？炒菜的时候这边炒，你炒那个锅，你跑到这边来，就得挪地方。对。不要要求那么高，比原来的好已经很好了。对。比原来的好，就已经是很知足了。原来你看是这样的，比原来好的太多，有灶门才会吸风。煮猪食的锅可以放进去吗？煮猪食的锅放不进去，但是可以放在台子上面上，切瓷砖那个面上是可以放进去的。是什么时候生小孩挤人？对，两边烧火。人家爸爸都不急，你急啥哥？爸爸都不急，你急啥？原来那个还能一家人。冬天烤火，对。烤火，原来所有人围着烤，一人在这里，一人在这里。正面其实也不会有多热，对不对？也不会有多热的。对。水缸放哪儿？水缸那边。对。操作台。当然不懂瞎指挥，没有。杨博、阿诗和我们3个人商量的，说放在这儿好搞，因为也好打洞，也好做那个叫什么烟囱。我都是他们说 OK， 我就 OK 啊。2个锅中间应该开个小平底锅。不是热问题，炒菜不方便是吧？对对对。杂音大，重插一下。炒菜不方便。对，你不是很方便。但是位置一定是这样的。因为民族逢年过节的时候，比方说做仪式杀猪的时候，老人会在这里面坐的，一桌一桌。大家可能觉得坐在这里没事，是我们做仪式，家里来客人比较多的时候会摆桌子。我们是怎么样节省空间，怎么样做的柴火灶，怎么样显得这家里位置大。如果这样摆灶，大约到这个位置凸出来一块嘛，那里面的空间也浪费了，这里面只能放点柴火。有洗菜池吗？有的。现在排烟效果试不出来，以后吃饭应该不是在新房子，新房子没有空间放了沙发，没有餐厅了。这里是餐厅，对，要不然端菜来来回回的比较麻烦。从这里蹲过去，从那里蹲过来，有点麻烦。所以说还是在这边。2、3年过后，我爸妈他们有可能会搬进去，那时候我们也不在这儿了。客厅不可以吗？客厅放完沙发，放完茶几，吃饭那个大桌子没有地方放。你看酒柜那边没有什么空间了，进门左拐就是沙发了。没有地方放了。说的应该是有做仪式的时候吧。烧个拖鞋就可以试出来，试不出来。要不然阿诗大家想看看这个试火，要不你试一下，拿个纸，看看烟往里面跑吗？没有连好，不能试。外面这个雷那个排风的口。这个也没堵上，试不出来，也没有盖住。没有堵上。会有一。都有缝隙，没有雷还。对，这边都是洞。对，还没有垒。空心砖这个是的，这是空心砖。试不了，就在机上吃饭，哪有茶几吗？这个有洞，不好试。对，要拿锅垒好。茶几上吃饭不行，没有凳子那里，只有一面有沙发，还得去拿凳子再摆在旁边，比较麻烦。厨房有多大面积？厨房40平，这个厨房加2个房间是40平。对。标砖做出来好看，对。大家怎么试？你看这里又有洞，通里面的，从这里也会有气烟出来。这里有洞，这里都是通的，这边都不通，这个是有洞。可以试一试。想试吗？这个灶洞做的太歪了，想试，要不你试一下，把那个锅盖上，盖到你旁边那个锅盖一下，没试一下嘛？大家想看看，对，把锅放上。锅原来我们那个锅要买个火钳，对。灶台做的不是钉柴灶吗？什么是钉柴灶？拿点草。不能外面抽风，我觉得不会反烟的，我觉得不会。不反烟，现在看不出来成果。没做好。这个柴火灶设计的不错也，这是老式的柴火灶，不知道好不好用，省柴火，烟垒高一点。
不用黄土吗？有耐火土。四川人，严哥不是严哥是湖南人，莫外哥严哥是湖南人，里面堵了，钻不透风。没事，大家想试想看就试试，要不然大家说我们小气，让你试你老是不试不听话，没事，就几分钟的事情，没关系。试直接炒个菜，好用的。我等一下拿个灯给大家看看，拿灯照照，看看烟往外跑吗？应该现在是有点的效果的，能看出来，不可能说是一点看不出来。阿彪搞的是完工了的，这是半成品，相当于没有装修的房子，知道这种需要掏灰，下面不是吗？那阿诗满足大家了，来放到里面，我看看，放在那边，你放在中间就行，你放那边怎么能行？放哪里？放这里？已经放那儿，中间不通的。看到了没？看到了，看到了没？已经开始抽烟了，往外面。我躲下，我看到了，外面照一下，好吧？听劝，我出来的时候烟都没有了。外面看一下什么？里面哪有烟？看不出来。出来是肯定出来了，出来了，没有了，灭了是吧？还有烟，可以的，没问题。好，我看大家老是喜欢试，让大家试试，让大家看看吧。来试完这个，我们去娱乐看看，好，我们去打皮克，行不行？没看到烟出来，看到了，这回看到了，可以了，可以，没问题。杨博30多年的功力都展现到这儿了，很好，我看到了。可能大家的手机里面看不清，我是看到了。有烟吗？不是，里面有烟。点什么这个东西没着？这个烟怎么感觉有点往外飘？这个不准。多多少少是会飘一点，又不是说开灯的。抽油烟的。又没有抽油烟，这自然的，多多少少往外飘就正常。不要处理不能这么高。比之前是好多了，直接从原始社会步入到叫什么南北灶台是不一样的。对，不一定要长得一样，直接步入现代化的社会了，就这一个灶台，改变了家里的做饭的方式。对，原来都好很多了，就已经知足了那边。对，知足了。以后阿诗做饭没什么问题了，吃什么长这么漂亮，吃的野菜、绿化带吃的多。装油烟机这边得接电，也可以，也不是不可以。油烟机不才1000多块钱嘛，也不会太贵，对不对？我买那搞这么复杂就不搞得漂漂亮亮的也不行。不搞那么复杂。这里开个口装个排风扇，语言都不一样，对，确实。电磁炉怎么能行？电磁炉能做饭吗？电磁炉不行啊，不适合农村用啊，可以怀疑大山垒造的水平。其实今天我问杨博了，昨天我说杨博，我说垒造没问题，他说大灶都垒过，就是纺织厂里面的灶他都做过，但是今天他说他10几年没做了，忘了。他说今天的时候，是的，对，电磁炉不好用，做饭不好吃。80还不矮了，还有铲子的长度，对不对？灶堂有点高，我看一下。没事，你看2000多个人，每个人的看法、每个人的想法、每个人需要的点都不一样啊。我们杨博做的不能让2000多个人满足，这是正常现象。对，不能让这么多人满意是正常现象，因为本身每个人吃的菜都不一样，在的生活环境都不一样，住的房子都不一样。你的意见和我的意见不同，大家的意见跟我们的意见不同，大家需要的我们不同是正常的，不能让这正常现象，正常现象并不代表它不好，但是看点也不同啊，需要的也不同啊。说的太好了，对，这小嘴巴巴的，口才越来越好。对，能用就可以嘛。网速，我们是300兆的宽带，但是肯定比不上国内150的。300兆的宽带，上下口为什么做偏？上下口做偏了，对，因为不让它对缝，所以偏了。强迫症是接受不了，但是还好我没有强迫症，还好我没有。阿诗逻辑清晰，我的30期还转吗？转是吗？看看房间里面的技能，让阿诗偷一会儿来。灶肯定很费财，它这个灶堂比较大，里面比较空旷，废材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点，粉一下就好了。粉它会小一点点，越小越省材，大了肯定不行啊。气坏了就不让它对缝，如果气正了就对缝了，是这样的。其实我听粉人说那里可以用一个石头，这样就不会歪了，也不会对缝。别人家的，这个是我们家的。门的配件过海关了吗？明天到了，明天可以去取。老丈人的那个橱柜，你没强迫症，看官有强迫症，对，房子好，狗都好找媳妇，我的天，骨头，来，狗狗也来串门。李哥小杨明天来是吧？明天来可以。窗帘怎么了？窗帘就直接罗马杆呗。李哥还不行，李哥他能耐得住寂寞，他不着急，没事，他还年轻，对不对？还不知道事实，着急啥？东北灶堂都比中原地区高，
东北的灶堂，是不是为了生火大？本来烧5分钟，现在要烧10分钟。我们之前买了一个柴火灶，是一个金属的，从网上买的，但是也是灶里面锅离下面的火太远了，做饭这样就会比较慢。申请进群通过一下，可以，群管理会通过，哥们，肯定我也是30多，李哥也是30多，大家不会以为多大了都。里面可以用泥巴，用防火土、耐火土搞。锅底离铁桥太高，以后火力不够。小舅子房间对，全是挂衣柜。他们的衣服应该是多少？没加粉丝团的哥们加一个粉丝团，哥们1毛钱的粉丝团大家可以加一下，1毛钱加一下。柜子后面涂成灰色油漆，这里面吗？这里面大家想看照我就去看照，想看橱柜我就去看橱柜，因为每个时刻都有新出去的电工。李哥走了的时候，他们差不多开始进场了。你说是里面刷那个漆，我觉得不必要刷漆，因为它本身就是漆，这个就是漆，这个就是乳胶漆，对不对？大姐，我生气好了，回来了，不知道下次什么时候生气。挂衣杆不做了吗？挂衣杆做，网上买，哥们，网上买。这个挂衣杆只能做1根是吧？不能做2根是吧？做2根也放不了2件衣服。化妆台没有搞好，柜子可以用了，确实，老丈人的柜子已经开始用了。不做门吗？小唐今晚3哥要去创收，我怎么给他创收？我也不是他大哥，我怎么给他创收？做了3个衣柜，3个。大山粉丝对你讲的柴火灶改造你听吗？我们做完之后试试火，好用就行，美不美观其次，改的没有这么多时间，因为杨博马上走了，改不了了。挂衣杆应该早就买好，买了没有用，因为那个门没有买，现在门的尺寸还不知道。你感觉这个衣柜好是吧？这个衣柜放大衣服比较好放，然后是我们那个衣柜小格子比较多，小格子可能就放一些小东西。搞卫生，好多事情需要搞。这个不做推拉门，这个是做那种门，那种荷叶那种门。柜子里的挂一个来了门也用不了，平开门是吧？你平开门不就说的推拉门吗？推拉门麻烦，我们这个直接是做的那个叫什么？叫荷叶的，就这种开的，往外拉的。你那个衣柜是画的，哪个衣柜是画的天主？没有衣柜怎么用啊？挂衣杆自己都能装。对，那个东西有一个 U 型卡扣，钉在上面，把那个放上面就行了。这个简单好做。咋了？又停电了，里面没有灯，所以我开灯给大家看看。大家说想要看柜子，所以我就进来了。护栏来了吗？护栏快了，得等李哥下回来才能装，因为现在干不完了。做完柜子就时间差不多了，该走了。李哥该撤了，明天杨总就来了，明天又是更热闹了。申请进群求通过，好嘞，我们进1群，哥们，有个粉丝1群，1群人多。现在主要是电可能找完人做了，已经400万的工钱，就是材料钱是500多万，按电表的哥们，表是贵，电表是300多万，叫杨总带荷叶过来，明天我自己去拿，还要买水泥。大姐夫和姐姐可能去外公家睡了，今天是吧？是吧？去割胶了。孩子去玩了是吧？去割胶了，今天晚上不回来了是吧？烧一下火，刚烧完，看到了吗？里面东西还没撤，已经烧完火了，问题不大，我很有信心。材料没有跟你开玩笑的。小金明天来吗？你在哪儿？江西吗？小金现在在屋里，沙间屋里。你想喝吗？阿尚？没事，我也不爱喝。偶尔跟朋友聊聊天，喝一点那种可以的，不怎么爱喝。大家都看到了，平常黎哥他们吃饭喝8+1的时候，我都不喝的。你就是阿诗不喜欢喝这个口味了，他喜欢喝那种酸的。果味。南昌，他是赣州的4年哥，江西赣州，你可以去赣州旅行不？黄仁贵买，让割胶，晚上凌晨割，他们明天早上回来应该是。对，风沙里。勾胶才有，白天勾胶不可以，没有。对你南昌的是吗？出来的少。差不多了，我们该出去娱乐一把了吧？不收，到月底了才收，是1个月卖2次。没人喝吗？没有人，只有在2子燕燕玩完了。昨天牛开播了，对，落地的对，灶台上面贴，下面不贴。杨博没有什么时间了。没关系，我塑胶台的问题，大山说一定会帮我解决好，不把解决好，把他的塑胶台砸了。他说把我的塑胶台可以砸了，没事，我可以接受。这2天怎么也没有见小陈开播？摔到失眠哥。PK 一把吧，没有合适的人，我们连一个越南的吧，没人。小唐 PK， 你进群通过一下，告诉你。陈不在，小陈不知道干什么了，这2天不在直播。申请进群通过一下。好嘞，管理会通过。阿诗是00后，不是90后，不是90。联系二姐，二姐在景洪。刚说小易不打对要接，我刚过来看到就挂掉了。
刚才有个粉丝说让我连你玩一把小易，刚打完怕没票，拉低你的激励。你会打榜吗？打榜打过一次，不怎么会。打过榜几？我们会打过榜10，可以，尽量打个榜10，行吗？榜10是吗？榜10我们开个我们8.04分连，行吗？8.04分是吗？05也行，对。可以。好，那8.04分。通过一下，我的粉丝群满了。通过。没有通过的那是粉丝群满。榜10哥们，今天打榜10哥们，我觉得一个什么就可以占榜了，一个掌上明珠就可以占榜，哥们，一个掌上明珠。升级2群。对。但是我的粉丝群很安静，感觉加不加的没啥意思。我就说一句实话，没有人聊天。哥们，我们用什么占榜？是给大家说用什么占榜？有没有哥们能帮忙占榜的？一个为你加冕，对，或者是掌上明珠，或者是跑车都行，哥们，就1000分左右就可以占榜，跑车占榜吗？跑车也行，有打跑车，为你加冕也行，掌上明珠也行，哥们，我们3选1，方便打什么？哥们，只需要我们打到翻倍上面根本就不用补了，大哥们。根本就不用补了，对面的也是1000多个人。其实虽然我们粉丝多，我们的人也不是很多。要不我们继续占榜也行，翻倍的。愿也不是玩完了，怎么又连过来了？挂了。哥们能占榜的扣个1。我们去外面，这里太黑了。我们摔到4面哥有一个榜是吧？还差9个榜，哥们，还差9个榜。能用跑车或者是为你加冕，或者是用掌上明珠占榜的哥哥们1，扣个1。自3个1个是吧？自3个2个了，还差8个。还差8个榜，凳子，要是你站在后面就行了。你还要坐吗？给你开玩笑的，给你来。哥们，掌上明珠或者是为你加冕，或者是跑车占榜，哥们，现在是8个榜了，不是，现在是2个榜了，还差8个，哥们，还有没有？还有这个843。他开玩笑的，他每天都忽悠我们，不能信。是这个吗？对，就是这个843，他忽悠我们，每天要暴击卡，什么飞机从来没有给我们打过，他忽悠我们。哥们，还差8位大哥，我们自3哥1个，我们还有一个。摔到4面哥1个，2个了，哥们，还差8位大哥。掌上明珠，打黄金30秒，为你加冕，或者是跑车，哥们，3个打什么都行，哪一个都行，哥们。需要10个大哥，现在已经2个了。小唐这几天我不知道遇见未来哥，这个我不了解，我不懂，我不方便说。榜10，哥们已经有2位大哥了，哥们，还差8位，还有1分钟，我们能码出来票吗？还有1分钟的时间。掌上明珠，为你加冕，或者是跑车，哥们，这3个直接打一个打黄金30秒，哥们，基本上不会弱莫爱哥。我们3个月前几个月就基本上属于很比较强啊，对，基本上这个月比较弱，基本上打谁都赢，包赢，感觉别人都不太愿意跟我们打了，因为那时候真的我们有点强，现在弱下来了。现在可能是因为转型。也有可能是转型的原因，因为我们你看最近经常带货的原因，也可能是直播的时间也比较长。我们从下午4点半，北京时间是5点半，一直播到晚上10点多，是这样直播的。3个月打谁赢，打谁赢谁。3个月我们直播的多吗？但是也有输的。不是，我说3个月我们直播的时间多吗？也和现在一样吗？哪有？我们上个月的时候白天直播，晚上开播嘛。跟这个没有关系。看一下房间的财务账，等一下。刚才 PK 1对3还赢了，大哥属于紧张电话，对，靠众人参与，特别是打榜的时候。其实我们打榜还行，对，打榜还可以。茶叶我们也好久没有卖过茶叶了，那个茶叶都是上个月卖的，不是吗？上个月卖的，这个月没有卖茶叶。红包要300起步，我觉得没有这个说法，最主要的是心意，你心意到了就好了。那万一你是穷人，但是我也没有300，我只有100。也可以，又不是说你要多么起步，只要是心意，你的心意到了就是最重要的。哥姐们，不要说是300起步，这样子我觉得真的。你说是给杨博的红包吗？那个就是一个心意，哥们，看钱了，不看钱，对，只是一份心意。对，改名字了，哥，红20个改成名字了，云20个也改名字了，G20个没有。原来那是最早的名字。那今天大姐夫睡到山里面，小唐房间的3边了，房大几百平是吧？正门为啥不照台阶？太小了，做不了。对，没有位置。烧一下火灶了，刚才烧完了，好像不知道，没有拍出来，只是拍出了红包了。